嗡嗡小蜜蜂本尼與歡笑花園。嗡嗡小蜜蜂本尼以它滑稽的美鉗舞而聞名，它喜歡在歡笑花園裏展示它。花園裏開滿了鮮豔的花朵，存有許多快樂的小昆蟲。他們匯聚在一起觀看本尼的美鉗秀。本尼講笑話，慶用美針舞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有一天，一群傷心的毛毛蟲來到花園，他們迷路了，不知道該如何回家。本尼靈機一動，決定用他的笑話和滑稽舞蹈來安慰他們。很快，毛毛蟲們笑得忘記了自己迷路了，他們臉上掛着笑容，決定留在歡笑花園裡，直到變成美麗的蝴蝶。本尼為交到新朋友感到高興，歡笑花園也因此變得更加熱鬧快樂。寓意有時候幫助他人最好的方式，就是給他們帶來一點歡笑。